纵然情投意合，时光荏苒，岁月和变故会让人放下一切。有时相爱不如相伴，爱得再深，肆意纵马天边，也不敌世事难料。欢迎各位收听古风原创 BG 广播剧《动如身与伤》，时间剧团荣誉出品。小雨啊，今日可知为父叫你来的目的？父亲，请恕儿臣无知。雨儿啊，十多年了，你可知这中央朝廷的变迁有多快？想你小的时候，到处都是那样的和睦，可现在朝廷内乱不断，西域都护常年无人当值，匈奴外击，受伤害的是何人？是我们呢。唉，父亲，您说的这些我都明白，可是我们下下又能做什么呢？难不成您望儿臣？哈哈哈哈，不愧是我夏权的儿子，我一点拨就知道了。对，为父就是想让你给朝廷申请当西域都护。我一直以为当上了西域都护，就离我和他在一起更近了一步了，却没想到只是离永别更近了一步。小姐，夏公子来了。他最近不是很忙吗？怎么突然来了？哟，刘大小姐还不愿意本公子来看看？哪能呢，我这欢迎都来不及呢，哪来不愿意。雪慧，去厨房里取些茶点来。是，小姐。夏小姐今日早知我来，怎么还备着一份小食？夏公子啊，我们家小姐今天备着小食茶点呢，是夜夜想着您，盼着您来。去去去，瞎说什么？这样啊，那我夏小雨更要尝尝了。小姐，茶点来了。放着吧，雪慧，你先退下。是。你一直不是很忙吗？怎么今天来我这儿了？今天我来是有喜事要告诉你。我父亲他说让我去朝廷申请担任西域都护，你别忘了我和你说过的话。真的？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那是不是意味着今后？是的，完成我答应你的话的时候到了。那何时摆筵席祝贺你啊？父亲应该会挑个黄道吉日，然后把我们的婚定下。那好啊，我这就去和娘说。听了这件事以后，我立刻告诉了母亲和父亲，他们也欣然同意了。那时候我是多么的激动，一心想着要怎样过着和他在一起的日子。果如夏权所料，夏萧雨毫不费力地成了西域都护，还得到了圣上的重赏。夏家挑选了一个良辰吉日为夏萧雨饯行，也是为他和刘月订婚。青梅竹马十多年的孩子，如今总算有个结果。诸位静一静，让我先说几句。大家都知道，今天是我夏权的儿子夏萧雨的饯行宴，也是他和刘大小姐刘月订婚的日子。今天所有人
要痛痛快快的吃喝。萧雨啊，伯父办的宴会会不会太大了点？一家人在一起吃喝会更好吧？我父亲他早知你不喜欢这样繁华吵闹的宴会，喜欢清静，就专门给我们两家留了房间，单独为我宴席，为你我订婚。还真是让伯父他老人家费心了。刘月，你几十年了都没有变啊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父亲他从来不在意这些。先不谈这个了，我们上楼去吧，别让长辈等了我们后辈。孩子们都来了，快坐下吧。爹娘，伯父伯母好。孩子们都坐下吧，没外人，不必太拘礼节，放开了吃，放开了喝吧。父亲，您乃长辈，我们这些晚辈必须要尊敬啊。哎呦，我的好女儿真是越来越会说话了，为父真是万分欣慰啊。还真是便宜了我们家这小子喽。爹，你别在我未婚妻面前说这个。哈哈哈哈，你这小子还懂得顾面子了。好好，爹爹不说了，大家都快吃喝吧，今天一定要不醉不休。次日晌午，刘月便看见夏萧雨一身正装，骑着马来到自己家门前，猜想便是来道别了。夏萧雨正欲说话，刘月抢先递给了他一个布包。这是我的头发，不过你别惊讶，只有一点点，旁人看不出来，过几天又会长出来的，以后每年的今天我都会剪一点，直到你回来那天。刘月，你不用这样，我很快就可以回来和你成家了。历届西域都护都是战死沙场，你又怎么知道很快就能回来？刘月，你别哭，别说丧气话，我也有东西给你。这是你忘了吗？小时候大人从庙里求来的红线杂，说是红线不断，姻缘就永不断。想起来了，只是我那个好像在你那儿。对，就是这个红线，还很新啊。是啊，这下你不怕了吧？那我就上路了，你一个人在这里要小心。你放心去吧，我等你回来。万水千山，负你而归。哎，那边的好好干，这桃树要种实力呢，别败在你手上了。还有这边呢。你说这夏都护平时没什么大动静，不拘言笑的，怎么种起这桃树就跟着变了个人似的？夏都护一直喜欢桃花，今日圣上恩准，那可不就高兴吗？去去去，你也别瞎猜了，赶回去。包，王公公到。哈哈，夏爱卿今日真是享了福了，皇上让我传旨，这旨你接了以后啊，十个桃园想有就有。那今日王公公带来的是何谕旨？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，西域都护夏萧雨办事利索，恪尽职守，今日决定许安泰公主以夏萧雨亲此。夏萧雨接旨。夏大人上马车吧。
刘月哪知，这一等就是20年。她长发青丝已断至齐眉，多年不敢出门。只是她不知夏萧雨已经被迫娶了他人。直到第21年春天，她随父母来到了西域，映入眼帘的就是一片片盛开的桃花。慧儿，那里有户人家，我们去看看吧。好啊，在这样的世外桃源，应该是哪个文人墨客家吧。大姐姐进来吧。月月，谁来了呀？是一个陌生的大姐姐，应该是来西域游玩，误入了咱家的桃林。夏萧雨。六月，你怎么来西域了？我随父母来游玩。我们坐在院子里的石凳上谈吧。你在这世外桃源，妻儿可还安好？一切皆好。当年我的婚礼，伯父伯母也未曾带你来。他们怕我知道的撑不住，不过现在不也还好好的？那你可曾怪过我？从不曾，因为我的等待无期限。你又是朝廷官员，运气好许你公主，那也是正常的。我就是觉得我们的故事印在心坎上了，难忘。况且有时终须有，无时莫强求。多想以前夫子教过我的诗啊。人生不相见，动如身与生。今夕复何夕，共此灯烛光。少壮能几时，鬓发各已苍。访旧半为鬼，惊呼热衷肠。焉知20载，重上君子堂。惜别君未婚，儿女忽成行。依然竟不知，问我来何方。问答乃未尽，屈而罗九江。夜雨剪春飞，新吹接黄粱。主称会灭难，一举累十伤。十伤亦不醉，甘子故一场。明日隔山月，世事两茫茫，对吧？是啊，今天都还会背呢。时间不早了，我先走了。那我送送你吧。不必了，送了更舍不得。叶公子，新婚快乐呀，娶了刘家大小姐那么漂亮的姑娘，有福气。哪里哪里，快拜堂了，你也赶紧来吧。好好好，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跪拜。拜堂的时候，刘月终是没有哭，认了这命。从此以后，刘月夏萧雨两人便再无瓜葛。